离婚之后你能去哪？顾修放下手里的工作，面容依旧冷峻。林家破产，父母双亡，看起来确实除了顾修身边，我别无选择。我比着手语想说，去哪都可以，只要不是顾家。忽然想起来，顾修不懂手语，连最简单的谢谢和你好都不懂。他将视线移回到电脑屏幕上，在等着我自己消气，想开，然后收回冲动的决定。我在纸上写道，以后的事不用你操心，我会尽快拟好离婚协议书。想了想，又添了句，孩子的抚养权归你，我不会争。我把纸条递到顾修面前，他脸色沉了沉，和面对犯错下属时的表情一样。顾修没有接纸条，淡淡的开口道，林薇，不过是一个蛋糕而已，你想吃的话可以让王妈再去买，因为这是提离婚有点过了。他的语气带着无奈和疲惫。他以为我只是因为他误丢了我的生日蛋糕在闹脾气。昨天是我的30岁生日，过去的7个生日都没有庆祝，想着30岁还是要有点仪式感的，我便花了一整天亲手做蛋糕，准备长寿面。知道顾修忙，还特意跟秘书确认了3、4遍他回家的时间。我换上新衣服，戴上结婚那年顾修送我的项链，满心期待地等他回来。顾修进门时手里提着一个精致的盒子，他很宝贝那个盒子，我以为是给我准备的生日礼物。这还是嫁给顾修7年来他第一次记得我的生日。我带着窃喜迎上去，他却绕过我，大步走到冰箱旁。顾修打开冰箱，看见蛋糕皱了皱眉，然后拿出来随手丢进了垃圾桶。我想制止他，却发不出一点声音。他把手里的盒子放进了冰箱，边小心翼翼地摆正盒子边说，那么大的蛋糕放在冰箱里做什么？连个生产日期都没有，该丢的东西要丢掉。沈清今天来公司，带了他亲手做的烘焙，特意嘱咐我带给你和子墨尝尝。原来盒子里是沈清亲手做的东西，怪不得顾修宝贝的紧。没等我反应，一旁的顾子墨先欢呼起来，沈清阿姨好棒！小莫最喜欢沈清阿姨了。顾修满意地摸摸他的脑袋。提到沈清，他们父子俩眼里就像有星星似的发着光，好像沈清才应该是他的妻子，他的妈妈。我觉得胸口闷闷的，站在这个以家为名的房子里，却感受不到一点温暖。的确，顾修从来没把我当外人，他把我当成了这个家的一部分，一个锅铲，一个摆件，或者是其他的以妻子为名的死物。尽心履行妻子的职责，还不聒噪，这是多少男人的梦想。顾子墨悄悄进厨房，把我做好的长寿面端给他的小狗吃，嘴里念叨着，小白吃胖胖，沈清阿姨才会喜欢你。小白是沈清送给顾子墨的狗。顾修知道我有鼻炎，对动物毛发过敏，可还是收下了这只小狗。他和顾子墨跟小狗玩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只能远远看着。他们甚至还有专门和沈清一起的遛狗日。小白过生日的时候，顾修专门买了宠物蛋糕跟顾子墨庆祝，却从来不记得我的生日。大概在他们父子眼中，我的重要程度还不如小白。这么多年下来，家里的司机都能看得懂我简单的手语，我同床共枕的丈夫连最简单的谢谢和你好都不懂。顾修或许以为不会说话就是不需要说话，我被装在套子里太久了，久到一个蛋糕、一碗面就能击碎我假装的岁月静好。我曾经很期待顾修来了解我，可现在他认真地看着我，想知道我为什么一定要离婚时，我却什么都不想说了。忽然有些倦了。顾修就像遥不可及的太阳，我以为翻过一座山就能追到，却没想到翻过一座山又是一座山。我以为生下顾子墨这个和我血脉相连的孩子，一切都会不同。可是他像极了顾修，就连对沈清的感情都是一样的。当我把离婚协议书放到顾修面前时，他眼中闪过诧异，语气带上些柔和说道，林薇，别任性，你难道想让子墨变成单亲家庭的孩子吗？顾子墨怎么会是单亲家庭的孩子？没了我，他才能拥有梦里都在哭着要的会说话的妈妈。我笑了笑，点了点协议书签字的地方。顾修沉默半晌，终于拿起了笔，可签到一半笔又顿住，在纸上印出一大片墨迹。他收起笔，淡淡道，这份签坏了，改天再签。我从包里拿出备用的协议，飞快地落下自己的名字，放到他面前。顾修愣住，脸色阴沉的吓人。
等他终于签好字，我才能去收拾行李。这些年顾家置办的东西我都没有带，只把自己结婚前的东西简单打包了一下。环顾这个住了7年的地方，喜欢过，憧憬过，但如今看着却只剩下苍白无趣，没有一点生命力。从前林家没破产的时候，我喜欢家里各个地方都摆满鲜花，但顾修不喜欢花花草草，所以顾家上下连一片树叶子都没有。顾修走过来，看了眼我手里的行李箱，说：“这么急吗？这里好歹是你的家，我到现在都不明白你为什么非要离开。”他说这话时表情没什么变化，还是那个冷淡倨傲的顾修。我腾出手对他打手语：“我走了，照顾好子墨。”顾修没看懂，满脸疑惑。旁边的司机陈叔帮忙翻译道：“顾总，夫人是说让您照顾好小少爷。”我冲陈叔点头致谢，然后头也不回地离开了顾家。顾修追了出来，说道：“你去哪里？让老陈送你。”他脸上多了几分急切。这时院子里开进来一辆粉色帕拉梅拉，沈清从车上下来，他走到我和顾修面前，笑眼弯弯地说：“阿修怎么能让小薇自己推箱子呢？”沈清高挑有气质，声音柔美，我要是男人也会被这副皮囊蛊惑，更何况是把他当成救命恩人的顾修呢？顾修问道：“你怎么来了？”他看着沈清时眼神都温柔了不少，我的心里泛起一阵细密的酸涩痛意，忙避开沈清打量的视线，拉着箱子往院外走。顾修连着叫了几声我的名字，我没回头。我这个多余的人自动退出，从今以后他们的2人世界再也不会拥挤了。至于顾子墨，等他放学回来发现我不见了，会难过吗？大概不会，他已经到了要面子的年纪，从来不愿意让我去开家长会。他曾经拉着沈清骄傲地给所有同学介绍，这是我妈妈，说不难过是假的，毕竟是自己10月怀胎拼命生下的孩子。曾经在我怀里咿呀呀，喜欢黏着我的小奶娃，现在对我只有嫌弃。他既然这么想要沈清当妈妈，那就满足他这个愿望吧。我到了一个新的城市，这里没有顾修，没有顾家，也没有人认识我，我却出奇的安心，再也不用守着空旷的房子把牛奶温了又温，也不用应付故意跟我对着来的顾子墨，心力交瘁。离婚时分得的钱足够我过下半生，就当是当年那件事的补偿吧。我重新开始养花，就像把自己重新养了一遍。7年来，我从没有像现在这样轻松过。几天后，顾修突然发来语音消息，他问我醒酒汤的做法，说喝惯了我做的，猛地换成王姨他不习惯，他的声音带着宿醉后的阴哑。我想了想，把醒酒汤做法一个步骤一个步骤打出来发了过去。正准备把他的号码屏蔽时，顾修发来一句断断续续的：“林薇，你在外面过不下去的话，还可以回来。”骄傲如顾修，这还是我第一次听到他带着点祈求的语气。我知道习惯一旦养成就很难改，他只是习惯了我沉默的付出，习惯了有一个人比他自己更了解他的需求。曾经的林薇对顾修有种飞蛾扑火般的信仰，但现在的林薇只想一点点把自己收回来，学着多爱自己。我回复了一行字：“我们已经离婚了，这种小事麻烦顾总不要再来打扰我。”对话框一直闪烁着对方正在输入，顾修一向果断，也不知道是什么样的话让他这么犹豫。不过我不想知道了，拉黑、删除，把这个男人在我生命里的痕迹再清除得干净些。可顾修在我得生命里待了太久，剜除起来要费些功夫。我坐在摆满鲜花的阳台上，回忆渐渐飘远。记得8岁时第一次见到顾修，我还是个贪吃的小胖子，黏腻的棒棒糖弄脏了他的小皮鞋，惹得他发了好大的火。10岁，我已经当了顾修2年的跟屁虫，他嫌我聒噪，更喜欢娴静的沈家小姑娘。12岁，沈清出落得更好看了，我却还是圆圆胖胖像个球，别的小孩嘲笑我的身材，朝我丢石子，是顾修打跑了他们。14岁，我和顾修还有沈清一起被绑架，那是我离死亡最近的一次，所幸我们都活下来了，代价是我再也不能说话。以前顾修嫌我聒噪，可我不能说话以后，他并没有多喜爱我一点。那时我才明白，原来顾修不是不喜欢话多的女孩子，他只是不喜欢我。既然不喜欢，何不在当时林家破产之后顺势解除婚约？例行公事娶了我，又例行公事的生了顾子墨。上个月我爸忌日，
顾修原本答应陪我去祭拜，却临时爽约。等我找到他时，包厢里正传出他发小何凯的调笑声：顾修，你好歹这么大上市公司总裁，老婆是个哑巴，传出去不被人笑话死，赶紧换一个吧。搂着哑巴老婆做那事都不快活，他能叫吗？咱们顾大总裁多久没听过女人叫了？众人听罢都哈哈大笑起来。我从门缝里看进去，见顾修脸上带着醉意，猛地灌下去一大杯酒。他没有反驳何凯的话。不知道是谁问了句，说真的，嫂子到底有什么魅力，把顾总拴得这么紧？众人起哄，都想听答案。顾修眼中闪过一丝清明，淡淡的开口道：省心。省心2个字就概括了我们7年的婚姻，10几年的爱意，还有20年的相识。原来我对顾修的意义如此简单明了。我长舒了一口气。去他的顾修，沈清。前30年我过得太拥挤了，以后只想宽敞明亮的活。我站起身，挑了盆开的最好的多头玫瑰。隔壁刘奶奶很喜欢我种的花，我答应送她一盆。刘奶奶很热心，知道我独身一人，就张罗着给我介绍对象，被我婉拒了。我跟着她开始打八段锦，打太极，从前郁结的心绪渐渐疏散。我在小区门口开了个花店，来光顾的一多半是年轻人。他们买花有的是七夕送女友，有的是结婚纪念日送妻子。送花的人不同，但一样的是眼里都有爱意。我曾经盼望了7年，求而不得的爱意。这天，花店里来了不速之客。我收拾完店面准备回家时，就见门外站着一大一小2个身影，是顾修和顾子墨。顾子墨别扭地叫了一声妈妈，然后就没有下文了。顾修定定地看着我，也是长久的沉默。我搞不懂他们父子俩想做什么。我锁上店门，绕过他们准备离开。顾修这才开口说道：林薇，你能不要这么狠心吗？小莫正是需要妈妈的时候。我知道啊，所以给他机会为自己选一个喜欢的妈妈，也给顾修一个机会，选一个深爱而不只是省心的妻子。我下意识拿出纸笔要写字，却被顾修拦住。他说可以打手语，我去学了，能看懂。我笑了，原来不是他没时间，也不是学不会，而是过去的7年里，他从来没有想过为我用心一次。我打着手语说道：顾修，孩子有自己的想法，他也许不需要呢。你有问过他吗？顾修认真地看着我比划，和过去不耐烦的男人判若两人。他看懂之后，低头问顾子墨：小莫，你是不是想妈妈？顾子墨点了点头。只是顾子墨别过去的小脸，让我知道，承认想我这件事实在为难他了。我不想让孩子为难，继续道：你们走吧，见也见过了，我过得很好。顾修不赞同道：起早贪黑开花店哪里好？从前你在顾家，不用工作，不用赚钱，不好吗？他语气放软了些，又说：小薇，跟我回去，我和小莫都需要你。7年婚姻，我靠近一步，他后退一步，而现在我彻底退出了，他又步步紧逼。我问：那沈清呢？我回去顾家，他真是的沈清又该放到哪里？顾修愣了一瞬，然后犹豫着开口：他不一样，他救过我，对顾家有恩，你是知道的，是这样吗？可我怎么记得当年我们一起被绑架，顾修被打晕时，沈清跟绑匪说顾家最有钱，你们抓他放了我好不好？我保证不会说出去。绑匪要掐顾修的脖颈，说我扑过去踢了他，伤了声带，再也不能说话。被扼住喉咙的窒息感和恐惧感成了我的梦魇。可当我在医院醒来时，所有人都在夸沈清勇敢，救了顾修。我想要解释，却忘了自己不能说话。而且顾修看沈清的眼神那么感动，那么满足。我想，他喜欢的女孩成了他的救命恩人，没有比这更让人心动的了吧？再后来林家破产，我就更不能解释了，不想让顾修觉得是在挟恩图报。有些话一蹉跎就是好多年，时至今日更没有说的必要了。我静静地看着面前俊朗的男人。顾修，我们已经离婚了，我和你尘归尘，土归土，桥归桥，路归路，不要在我身上浪费精力，我不会跟你回去的。还有，以后不要带着孩子来找我，他也未必想见我。见我表达的这么直白，顾修的脸色不太好看，但是仍然没有要走的意思。刘奶奶散步回来，路过花店门口看到我们，忙小步跑过来问：这个先生是谁啊？
还有这个小伢子长得俊烈。我尴尬地笑了笑，比划道：以前搭伙过日子的。刘奶奶知道我结过婚，但不知道我有孩子。她猜到了顾修的身份，立刻换了副严厉面孔说：长得俊有什么用？有眼无珠，有眼无珠啊！刘奶奶摇着头走远后，顾修的脸已经黑得像锅底。我不去看他，就要离开花店。顾子墨的小手蓦地抓住我的衣角，他张了张嘴想说什么，却又把话憋回了肚子里。我轻轻拉下他的手，告诉他有事找爸爸，希望顾修也可以在他生病时整夜不眠地给他抚背，记得每天睡前在他床前放一杯先煮的牛奶。第二天我搬走了，想要找一个顾修寻不到的地方很难，我索性到处游走，看看从前想看却一直没有看过的大好河山，从边城一路向北，领略了和南方完全不同的风情。每到一个地方，我都会尝尝那里最烈的酒，带走那里最美的花，把顾家的规矩和顾修的喜好都忘得干净。我把每个城市的市花做成干花放在日记本里，不知不觉日记本已经被塞得满满当当。走到沿海小城吉春时，我突然想停下来了。吉春人口很少，经济也不发达，但吹过来的海风是温柔的。我买了一个小小的海景公寓，又开了一家花店。我给花店取名随风去。花店开在海边，生意还不错。这天我照常开门，隔着窗子却看见海边有个粉色的东西忽上忽下。想到经常有小孩子在这里玩水，我心里一沉。我冲到海边，在最近的浪打过来之前，捞起了溺水的小女孩。女孩和顾子墨的年纪应该差不多大，身边没有监护人。直到把女孩送到医院脱离危险，才见到了她的爸爸。他显然刚从手术台上下来，身上消毒水味扑鼻。谢谢你救了星星，我叫叶芝，是这家医院的医生，等星星好了我们再登门感谢。叶芝满脸的愧疚和感激，又问道：小姐贵姓？方不方便留个地址，或者留个联系方式？我指了指自己的喉咙，摇了摇头。叶芝讶异了一瞬，明白了我的意思，他上前端详我一会儿，而后说：你的失语是后天性的吧？只靠观察它就能看出来病灶，那它会不会能治？我心里希望的小火苗跳动了几下，不过很快又熄灭了。当年举林家和顾家两家之力找名医都没有治好我，一个沿海小城的医生又能有什么办法呢？看见我情绪大起大落，叶芝露出了然的神情。我写下一句话递到叶芝面前：不用谢，看顾好孩子。这时孩子醒了，叶芝被叫进病房。我趁着当口离开了医院。又过了几天，就在我快要把这件事情忘记时，叶芝带着叶星星找来了。一进门，叶星星就扑过来抱着我的腰不撒手。叶芝歉意地说：不好意思啊，星星是太喜欢你了。叶星星抬头看着我，扇子一样的睫毛忽闪忽闪的，可他一直笑却不说话。仔细看他耳朵上还戴着一个助听器模样的东西。我询问地看向叶芝。叶芝支开叶星星，不急不缓讲出了他的身世。原来他不是叶芝的孩子，而是他们科室收治的小病患。一场高热让他变成了聋哑儿童，又因为付不起医疗费被亲生父母遗弃在医院。叶芝只是他的养父。我原本还因为叶星星溺水腹诽过他监护人不称职，没想到竟然是这样的内情。叶星星蹦蹦跳跳的过来，在我头发上插上一朵小雏菊，然后又递给了叶芝一朵。叶芝满眼笑意地接过花说：等这个疗程结束，星星痊愈了，我们就去南城看花，那里四季如春，像这样的花遍地都是。叶星星重重地点了点头，肯定叶芝的话。或许是被他们的乐观感染了，我不由自主地指了指自己。叶芝说：你也可以的。怕我不信，他又补充道：一般的声带受损是可逆的，像你这样的应该还伴随着心理创伤，所以你要接受的不只是生理治疗，更重要的是心理治疗。我有一种被人看透的局促感。10几年来，几乎每晚都要被那个噩梦惊醒，然后白天再若无其事地当个正常的哑巴。就连顾修也不知道我被噩梦困扰。叶芝带我去看了心理医生，他说是他的师兄何医生，国内顶尖的心理学专家。何医生给我定下几个疗程的治疗方案。第一个疗程首先是暴露疗法，就是重复疼痛直到麻木为止。我躺在治疗室的床上，
渐渐分不清梦和现实。恍惚间回到林家破产的时候，我爸要跳楼，我跪着求他不要丢下我。一会儿又到了我和顾修结婚那天，他面无表情，例行公事一般给我套上婚戒，我笑得幸福又满足。然后是12岁顾家的酒会上，我被沈清推进了泳池，看热闹的小孩嘲笑我是落水的肥猪妹，气得顾修跟他们打了一架。可就是这样维护我的顾修，在听到我说是沈清推我下水时，反而指责我是撒谎精。画面又突然变成14岁那晚，沈清一时兴起要夜游南城，顾修追着他，我跟着顾修走到半路，一辆面包车在我们面前停下，从车上下来3、5个壮汉。顾修挡在我和沈清身前，激怒了绑匪，绑匪打晕顾修，沈清慌忙求饶说顾家最有钱，你们抓他，放我，我不会报警的。我又惊又怒，抱着顾修的身体不住地发抖。绑匪自然不会放走一个人，把我们3个带到废弃的厂房里，每天只给我们吃1口面包，吊着命。顾修被喂了药，大部分时间都神志不清，但在绑匪想要侵犯沈清时，他还是拼命的要保护他。绑匪发了狠，掐住顾修的脖颈，沈清趁机躲到了废弃机床后面，我冲了出去，撞在绑匪的肚子上。我有点庆幸自己胖成了球，把绑匪撞得趔趄，不得不放开了顾修。可我还没庆幸太久，就被抓住，像一个小鸡仔一样被掐着脖子。胸腔里的空气逐渐变得稀薄，眼前男人满脸的横肉，凶狠的颤抖，发黄的浑浊眼睛，酒糟头鼻子，吐到我脸上的唾沫，还有满口的脏话，濒死的感官都被放大。绝望如此清晰，也许我已经死了，死在了这个肮脏龌龊的男人手里。我认命地闭上眼。这时，一个温柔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：“林薇，别怕，我在。”我很确信这声音不是顾修，他只有对着沈清时才会这么温柔。我循着这道声音，渐渐觉得胸腔里的空气又充足了起来。睁开眼，就见叶芝在我身边，他的手被我握得青紫，手背上还有几道血痕。见我醒过来，他勾起一个浅浅的微笑说：“没事了，林薇，我在。”傍晚的阳光洒进治疗室，叶芝身上好像发着光。我忍不住抬手想碰一碰那光晕。这次醒来，终于不是无边的黑暗和心悸，时间过得很快。经过何医生1年多的治疗，我做噩梦的时候越来越少，而叶芝带着叶星星来店里帮忙的时候越来越多。又是1年栀子花开的季节，叶芝跟我求婚了。星星将我们的手碟放在一起唤道：“爸爸妈妈。”他的发音还不是很清晰。我惊喜地哭了，比叶芝求婚还让我感动。星星虽然在一个无声的世界里，却比任何人都懂得如何表达爱。顾修和顾子墨再次找来的时候，我正在教星星插花。他是谁？顾修站在门外，视线定在星星的身上。星星指了指我，喊了句妈妈。顾子墨突然愤怒地冲进来，一把把星星推到地上。她不是你妈妈。是我妈妈。星星手足无措地坐在地上，助听器也掉了。我心疼地把她抱起来，严厉地对顾子墨说：“给星星道歉。”顾修和顾子墨震惊地瞪大眼，似乎不敢相信刚刚的声音是从我嘴里发出来的。是的，我现在已经可以做简单的对话了。顾修问道：“你什么时候康复的？为什么不告诉我？”我淡淡的开口：“顾先生只是我的前夫，我想没有必要事事都和你汇报。告诉他，他是不是就能心安理得的和沈清在一起？3天前，沈清打来电话，说他和顾修要结婚了，让我不要仗着自己是哑巴博取顾修的同情心。他还说顾修7年前娶我是为了给顾氏一个收容孤女的好名声。以前不理解的是，有了答案，我却没有想象中的失望和难过，只是觉得沈清的电话莫名其妙。直到今天看见顾修父子2人，我才知道他为什么那么歇斯底里。在震惊之后，顾子墨眼眶红了，强忍着眼泪说：“妈妈，你怎么能向着外人？”以前看到顾子墨倔强又委屈的样子，我会心疼不已，现在却觉得孩子还是不要太早熟的好。我说：“星星不是外人，是我的女儿。”顾修脸色阴沉，质问道：“所以你跟我离婚，是因为外面有人？他是谁？比顾家有钱还是有权，值得你抛夫弃子也要跟他在一起？”我笑了。直到今天，顾修还是觉得离婚是我的问题。以前被封在套子里的人是我，如今换成了顾修。
我安抚好星星，才又开口道：“你错了，他没有权也没有钱，甚至不是你们这个圈子里的人。”我顿了顿，继续道：“但是我爱他。”听到这句话，顾修不可置信地后退了一步，似乎我爱上别人这件事对他的震动很大。顾修上前一步，想抓住我的肩膀，突然他被一个白色的身影挡开，是叶芝。叶芝担忧地问我：“你没事吧？”我摇头。叶芝牵上我的手，安抚地握了握。顾修死死盯着我们交握的手，眼睛快要冒出火来，一字一顿地问：“你是谁？”叶芝答道：“林薇的未婚夫。”顾修本就憔悴的脸又阴沉了几分，要不是顾忌着孩子在，恐怕早就对叶芝动手了。顾修的视线掠过叶芝的工牌，嗤笑道：“林薇，你的眼光什么时候这么差了？连小医生都能入得了眼。”顾修接管公司以来越来越冷峻，从来都是喜怒不形于色，这样尖利的讽刺只能说明他真的很生气。我挽上叶芝的胳膊，勾起一个明媚的微笑说道：“9月16，我们的婚宴，欢迎顾总带着公子来参加。”顾修的身形有些不稳，嗤笑凝固在唇角，唇色瞬间变得惨白。一旁的顾子墨刚刚忍着的眼泪夺眶而出。要是从前见到他们这样难受，我会内疚的无法呼吸，但是现在我心里一丝波澜都没有。本以为见到叶芝和星星，他们就会离开，没想到顾修买下了我隔壁的公寓，他带着顾子墨住了下来，还在我的花店隔壁开了一家咖啡店，每天早上都会给我送来一杯热拿铁。我跟顾修说了很多次，咖啡我已经戒了，现在只喝茶，他还是固执地坚持着送咖啡。我想总有一天他累了就会回南城去。星星打手语问我：“隔壁叔叔是谁？为什么老给妈妈送东西？”我揉揉他的头发，说道：“一个最熟悉的陌生人。”这话对8、9岁的星星来说太深奥了。他似懂非懂，着急地比划道：“星星和爸爸妈妈永远不要变成陌生人。”我笑着说：“妈妈永远爱星星。”啪嗒，门口站着顾子墨，他手里的咖啡掉在地上，裤脚上沾满了咖啡渍。顾子墨的眼眶红红的，这几天他对我露出这种委屈表情的次数比过去几年加起来都多。在顾家的时候，这孩子看我的眼神总是带着抗拒，还有嫌弃。我叹了口气，想帮他处理下咖啡渍，他却头也不回地哭着跑走了。星星问：“小哥哥也是妈妈的孩子吗？妈妈对星星这么好，为什么不理哥哥？”我哑然，默了片刻才说：“你们都是我的孩子，但星星是选择我做妈妈，哥哥是不愿意我做他的妈妈，而且哥哥马上会有新的妈妈。”说这话的时候，我心里黯然了一下。亲生的孩子马上要认别人当妈，是个人都会触动吧？但也只是一瞬，看着怀里的星星，我很知足。这天我和叶芝约好去试婚纱，他临时加了台手术，我就自己先去婚纱店。我挑了件款式简约的去换装，刚走出更衣室，就对上了一张熟悉的脸，沈清。他看见我的一刹那，明艳的五官有点扭曲，眼里带着怨毒。林薇，你还真是阴魂不散，居然把顾修勾搭到吉春来，离过婚的二手货还想再嫁一遍顾修吗？他误会我要和顾修复婚。一旁的店员傻了眼，连连道歉：“对不起啊，林小姐，他说是你的朋友，我才引他过来的。”我说：“没事，你先出去吧，我们聊聊。”沈清的震惊和顾修如出一辙：“你能说话了？”他脸上闪过一丝慌乱。我知道他在担心什么，他怕我把那件事的真相告诉顾修。过去我只是哑了，并不是傻了。如果要说，早就有千百种方法说，何必等到现在？沈清，我说过，我和顾修已经是过去式，我有我的生活，不想被打扰。曾经你不是说过我只是占了顾夫人的名，你才是顾修真正主意的妻子吗？现在怎么这样不自信了？还是说你在怕什么？怕我把当年你出卖顾修保平安的事说出来，或是怕我告诉顾修，其实他认错了恩人，表错了情？沈清眼神闪烁，被我猜中了心思。这10几年我被噩梦缠身的时候，他心安理得地享受着顾修的偏爱，不知道有没有后怕过。他说的是真的吗？顾修低沉的声音突然响起，我循声看过去，只见他冷冷地盯着沈清。刚才我和沈清的对话都被他听到了。顾修慢慢走近，
每走一步，沈清就心虚一分，直到跌坐在沙发上。沈清扯着唇，笑得比哭还难看。阿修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顾修坚信了10几年的事，一下有了裂痕。他的骄傲不允许这种瑕疵。后面他和沈清怎么对峙的，我一点也不感兴趣。也许沈清巧舌如簧，但我知道当年的事顾修会去查，就算挖地3尺，他也会弄清真相。换掉了身上的礼服，在婚纱店门口见到了匆匆赶来的叶芝。叶芝问：怎么出来了？不是钥匙很多套吗？我挽上他的手说：这家风水不好，我们换一家。他顿了顿，笑着点头：好，听老婆大人的。叶芝准备了一场盛大的婚礼，从一束手捧花到一个小小的摆台，他都要亲力亲为。在他身上，我明白了真正爱一个人是什么样子。从前嫁给顾修时，我只顾着欢喜，看不见大半马的婚戒，看不见冷掉的餐食，也看不见新郎脸上的平静。顾修给我了一场敷衍的仪式，我还傻傻的觉得圆满。我站在婚礼主仪式台上，叶芝捧着手捧花缓缓走近，他身上好像有一层光晕，和诊疗室那天一样温暖。叶芝俯身下跪，单膝跪地，举起手里的捧花，我刚要去接，另一道聚光灯忽然亮起，只见顾修也穿着同样的礼服，捧着手捧花面朝着我。有宾客认出了顾修，说道：这不是那个顾氏的总裁吗？上过综艺的。婚礼现场躁动起来，闪光灯此起彼伏。没想到抢婚这种抓马的事会被我碰上。我低声说：顾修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顾修单膝跪地说：我想明白了，我爱的人从始至终都是你，你愿意再给我一次机会吗？我真的有些生气了，和叶芝这么美好重要的日子，不需要第3个人介入。我深吸一口气，一字一顿地说：顾修，没有人会一直等你，错过就是错过了，我说过我不爱你了。顾修眼中闪过痛意，他循规蹈矩，按着家族继承人被规训了30多年，这应该是他最冲动的一次。会场的议论声越来越大。见顾修坚持，我说：这件事发酵起来对顾氏的影响，你有想过吗？对我的影响呢？你还是这么自私，任由我站在风暴中央，自己当个旁观者。顾修的神情终于有了一丝松动。我沉下声继续说道：现在走，不要让我恨你。顾修打开冰箱，看见蛋糕，皱了皱眉，然后拿出来随手丢进了垃圾桶。现晓终于，他站起身离开了，手里的花坠落在地上，很快被哄抢一空，只剩下几片零落碎烂的花瓣，像极了我和他兰因絮果的纠葛。这个插曲之后，婚礼照常进行，大家都很默契地忘记了刚才的事，在一声声祝酒词中宾客尽欢。仪式后，我忐忑地拉住叶芝说：对不起，让你难堪了，我可以去跟你父母解释。叶芝安抚地拍拍我的手：你不需要解释什么，一切有我。结婚不代表有更多的人可以评价你，你只需要做自己。叶芝笑容温润，眼里的温柔深不见底。第二天，顾氏总裁抢婚的新闻铺天盖地，他们给的标题都是顾氏总裁另寻新欢，未婚妻沈清泪洒吉春。顾修特意召开了一场发布会，公众以为他是为了澄清抢婚的事，没想到他是为了辟谣沈清不是他的未婚妻。这些我都当成娱乐八卦一看而过。婚后的第2年，我有了叶夏夏，他是我见过最爱笑的婴儿。听人说父母很相爱，生下的小孩就爱笑。星星疼爱妹妹，她爱和夏夏说话，从早说到晚。经过治疗，星星的助听器已经可以摘掉了，说话也越来越流利。又一年栀子花开的时候，我们一家4口去拍了全家福，店家把我们的照片放大摆在橱窗里，每次路过我都会停下看一看，看着看着嘴角就不自觉地上扬。店家说，有个男人也经常来，站在橱窗前一站就是一下午。我就问他是不是要拍全家福，他说他夫人想拍，我又问他夫人什么时候有空，他又答不上来。好奇怪的人，我听他司机叫他什么顾总，林小姐你们认识吗？我愣了一下，然后笑着摇了摇头。小时候觉得相忘于江湖好遗憾，现在却明白了，那是因为老天有更好的安排。倘若老天迟到了，世界灿烂盛大，何不随风去？